尊敬的宾客，早上好。我们在此通知，工程团队昨晚彻夜工作，仍在努力解决技术问题。很遗憾，目前我们无法提供具体的出发时间。在等待消息的同时，您可以放松身心，享受船上的各项设施。我们将随时向您通报情况的进展。另外，我们原定的石垣港已取消，所有的 MSC 岸上观光将予以退款。我们衷心感谢您的理解与配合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Good morning。现在是12月7号，2024年12月7号。咦，我们怎么还在那霸港？因为今天一早醒来，我们应该睁开眼睛是在石垣岛。对的，是因为昨天晚上就是 MSC 荣耀号有就是通知大家，因为技术问题必须要暂时留在那霸港做修理。那早上起来，刚刚已经有正式广播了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多，大家看一下，今天天气不太好，就是8点多有正式的用英文、中文、日文还有韩语做广播，通知石垣岛已经取消。那因为这个故障的问题还没有办法排除啊，所以什么时候我们荣耀号可以出发？看起来应该，如果石垣岛取消，就是去公海，然后回基隆。什么时候可以出发回基隆？目前不得而知。那石垣岛的岸上观光他们会退费，但是对于我们每个旅客有没有什么补偿，目前还没有说。为什么？因为去年我有遇到类似的状况，就是神户没有去，是赔$100。那目前到底是怎么样做决定？我想他们也还没有讨论出来，所以我们就静候消息。那我个人是觉得，与其在公海抛锚，现在在那霸停在这边修理，我觉得是相对于所有的旅客是相对安全的，所以安娜不会去丢鸡蛋。我现在是觉得说还蛮安全的。那如果说船真的是修不好，是不是安排我们怎么样回去？至少那霸有机场，所以我们还有飞机可以搭。那至于保险的部分，因为我也是第一次从基隆上下港，所以保的是兆丰银行的邮轮险。大家还是要问一下你的保险公司，因为我也不确定兆丰赔不赔。各位宾客，下午好！现在高兴地通知您，我船正在等待日本出入管理局的放行通知。我们将整晚停靠在那霸港。那么第一班穿梭巴士是下午2点钟从邮轮到市区，最晚一班从市区回到码头的车是下午的5点30分。重复一次，头班车从码头到市区的是下午2点钟，最晚一班从市区回到码头的是下午5点30分。上岸观光，我们需要携带的文件有：在那霸登船的非日本籍宾客，请携带护照原件及邮轮卡；在基隆港登船的非日本籍宾客，请携带附有 PLP 贴纸的护照影印本和邮轮卡。如您今天早上已交还前台，那么现在可以去前台领回。船的出口设置在4楼的船中及船头部分。祝您在那霸度过难忘的夜晚。